电线做急眼的时候，给它缠这个胶布，我们像比如这样给它缠绕，非常的费劲，然后的不美观，急眼不好。今天教大家一招筷子缠胶布，我们找一节筷子，给它系起合适的一段下来，先把胶布给它缠绕到这节筷子上，然后我们接下来用这个筷子再给这个急眼给它缠上这个胶布。在小小的空间用这个方法缠绕，既美观又牢固，并且呢急眼性能非常的完美。对比看一下是不是？然后我们把这个没有用筷子缠绕的给它撕下来，接着用这个筷子缠上的胶布给它再次缠绕上去。我们看一下，用这个方法呢缠绕上去的话，既美观又牢固，急眼性能又好，非常的好用。大家学会了吗？